面容提示宜高宜低，无法录入等问题修复，故障描述将稍移高一点。将手机关机并拆出面容模组。扣开点阵，红外前摄像排线，电池拉胶取出，将面容模组整个取下。面容排线有针脚，注意不要扯断。首先使用面容修复仪检测，检测是为了确认面容具体故障。如果检测正常，则不需要更换排线修复，只需要重新调轴及调整面容框架位置。很遗憾，检测故障为熔断。接下来我们需要进行修复，记得先把原面容数据读取出来，再将数据写入新排线。确定新排线能正确写入数据后，再进行下一步操作。现在开始拆解点阵，使用薄片将封胶去除。封腔温度280，风速100。点阵去完胶后取出。注意，请勿使用大力出细剂的方法，慢工才能出细活。固定好排线进行修复操作。去掉 MOS 纹和电容，使用4A 刀片，温度280，风速100。短接 MOS 纹。清洗干净后进行移植，将点阵框拆下来，温度280，风速100。安装至新排线上，将焊接好的排线进行检测。检测通过，显微镜观察泛光是否正常，4个区域泛光都正常，简直是太棒了。扣上手机再验证下，开机没有错误弹窗提示及焊接正常。确定没有问题后，开始固定点阵，将点阵装回模组框内。定位一定要准确，不然固定后无法使用。两边都是平行对准的。最后的定位步骤一定要慢。位置准确后，使用460胶水固定。使用滴管控制胶水量，胶水滴多了后果很严重。如有发现位置偏差，及时调整。等待固定5分钟左右。最后装机录入人脸测试。测试正常，你学会了吗？